心搬過嚟左腳左踭，跌低隻右手，轉腰去左邊，兜翻過嚟右邊，跳腳揸鶴咀，反轉個鶴咀伸出去，左腳踏埋一步，轉腰去左邊尋揸，落步前身向反面，左腳入，低左手，扣左腳，轉身過嚟右邊，打開右手，升翻高左手，轉腰合步，雲手一，轉腰開步，轉腰收步雲手二，轉腰開步，轉腰收步雲手三，跳腳揸翻鶴咀，反轉個鶴咀伸翻出去，左腳踏埋一步，轉腰去左邊尋揸，落步前身向反面，打開右手右腳，嚟後腳擺翻低，前腳一壓身向後調左腳，先嚟一個高下馬，就尋揸左前掌，左腳踏埋一步45度，前腳拱手就跳右腳，轉翻過嚟右邊45度，翻到兩手成直角形啦，右蹬腳一踢，拍落地如前，雙風貫耳前腳一壓，然之後兩手拱手後右腳，轉過嚟左邊。